靠，收没收？收了。省的要不着。那你能不能有点眼力见儿？啊，还，等一会儿啊。等啥东西方便？而且烤肠还有6个。 6个。每天车2。更老也摆不了了。平常你很早上那摆呀？你家那就暂时先不摆呗，因为确实没地方摆。哎，买俩给我10个。哟，这玩意儿站着跟前还不太冷呢。咋不冷？很强，干冻强。咋他妈又冻没气儿了？你说是吧呀？啊，哎呦，家的那个楼呀，上楼呀！接孩子，你上下班儿，靠，收没收？收了。省的要不着。那你能不能有点眼力见儿？装啊！几个呀？说完了。装就完了，不停你就停。还不给钱，我操！我就做。就完了。还不给钱。3块1个5块俩。这能俩。那边还有个豆腐大，差不差点？我每次我去。来一个淀粉肠，不要辣椒。1个不要辣，1个要辣。好。你再给我1个放辣的吧，要2个。好。来2个烤肠。有2个，要辣吗？要个这都是几块钱？这5块钱。来，哎好。兄弟。啊。来。嫂子有钱吗？有钱一个。 2个3块1个5块俩，来。得了好。人家是网红卖肠子的，你上抖音搜看到。就干啥？好嘞，慢点啊。过来点。几个？好，我要1个。你要几个？我也要1个。要不要那个面，年年？啊，还。等一会儿啊，得3分钟吧。拿2个。稍等啊。2个什么都好。这些也差稍等一会儿啊，我刚给烤的，有刚烤的俩。我们直接吃，直接上这儿了，走吧。来了，大家等着我。是。哦。